主料五花肉1000克，辅料葱10克，姜10克，花椒5克，大料5克，冰糖10克，香叶5克，料95毫升，盐5克，酱油15毫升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30分钟到1小时。准备好所有调料，五花肉切块，用开水焯一下，另起一锅爆香调料，把焯好的肉倒进去，加料酒、酱油，翻炒均匀，加入足量的水焖蒸60分钟，汤收净后就可以了。烹饪技巧，水料一次性加足，不要再使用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